看看这夜色，都在这玩手机。孩子爹，别玩了，别玩了。干啥呀？我要出去一趟，赶紧看着孩子写作业。我不看他俩，我要跟你去。你跟我去啊？你可别跟我了，你这么大人，你跟我干啥呀？我领孩子，我还能领你啊？这么大个人。再说你出去，你咋走啊？我走着走啊。没有我给你开车，你走着走啊！我不得给你开车带路吗？啊，对呀，你走多累的啊！对对对对对，多心疼你呀、啊！哎呀妈，这不我司机吗？来，走，我领、哎、我领你，我领你，那必须领你，不领你我也不开不走，是不是、啊？对呀、啊，行，走走走，带着你。带我去。大宝啊，你跟你小妹俩在家看家啊，我和你爸出去有点事儿。我也想去。你别去，你也想去？嗯。你姐我都没说领了，还能领你？我不能领你去，你在家吧你。不，我不买好吃，也不买好玩的。我只能保定。保定啥呀？保证你听话呀。 啊出去你就不要好吃不要好玩的。对。你能板住吗？能。你一出门你就要这点东西。不能要。不能要啊。嗯。那行，来吧，我带着你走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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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妈，他都带着还差我吗？给我也带着。哎呦我的天，大宝啊，我这出一趟门我敢领个小部队了。你爸爸倒行，他给我开车，你小妹小，然后吧他说他出门还听话了，我带着他。那你这么大你就在家呗，在家学习呗。那就差我一个了，你给我扔家了。你在家吧，你这么大了没事儿，在家吧你。那我不去也行。咋的呀？我有个要求。啥要求啊？你回来给我买点东西呗。买啥呀？给我买一碗麻辣烫。麻辣烫就行 啊！哎呀妈，这孩子好打发，一碗麻辣烫就行。行，等着妈，我肯定给你买麻辣烫 啊！在家看家写作业 啊！行行行，赶紧走了走了，快快快快走，快你们俩快春节快走了走了走了，这一天天的，山庄的，快山庄走，快开门，走走走走走，快走，山庄把门关上，关门。哎呀，啥玩意儿？我走，不是锁上了。你们爷俩是不是傻？干啥呀？啊，出去不得锁门吗？你大宝在家呀，你锁上之后他出去咋整啊？对了，我给大宝忘了。琪琪快开门，把门开开。妈呀，咋整的？那手指都不好使呢。哎、快你来吧，开开了。这一天天，你说昨天没把孩子锁上。是啊，忘了。行了，走吧，快点走走走。等会儿等会儿等会儿，垃圾拎着来。垃圾。跑啥去？垃圾，你妈要拎垃圾去。走。哎呀妈，太沉了。啊！哎呦我天，不是你，我今天，哎妈，确实挺。你这当爹你都没长心，那垃圾都快赶小琪琪沉了，你让他拎垃圾，你啊？我寻思这垃圾没多沉，他就拎着嘛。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这没长心的爹，让孩子拎。快走。哎呀，宝贝，今天是不是挺凉快？凉快。今天是挺凉快，今天没有阳光，凉快。快点扔垃圾去。啊，你跟妈妈在这吧，爸爸去扔垃圾。哎，跟妈妈在这，然后你爸爸扔垃圾，快点。看你爸跑得快不快，来，快，孩子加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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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走走，看你能不能找着爸爸车，走，哪是爸爸车呀、啊？哪个是啊？琪琪这么多，哪个是啊？哎，不是啊，哪个是？这个是吗？是，我看看，是啊，是92。快上，快上车吧，上车，快走，出发了啊！